像当时的鸟只，飞袂行，敢讲是阮的命？故乡的山，永远拢徛你遐，阮的心才只有讲予山来听。来到故乡的海岸，景色永远拢总无变化。当初离开是为啥？你若问阮，阮心肝着疼。你若要有好时段，不免等雨夜。世间有阿母惜的囡仔，上好命。不通等成功要来这阿母大，阿母啊已经无你遐。哭出声，无人晓。这海玲哦，到这阵还唔紧落，实在做唔是款。唉，可惜，实在有够可惜啦！啊，无采我那粒土，那粒甲变到死哦。爱南路吼，就了然啦。免急啦，免急啦，也搁一个时辰的，大家哦，搁小等一下。海玲，敢讲你真是连一点仔人情味拢总无受。海玲，人你讲法律之外，还搁有情，无论讲是天天去食食人间，若讲真是拢总无情无义哦，安尼会甲人生共款对。钱济好用，人情济实在是歹用。好在正是因专工来找我，我是要安怎做才好？喂，好在正是，你是咧论股，还是咧大琴啊？我毋是咧弄股，也毋是咧弹琴啦，我是心伫咧急啊！急啊，讲时辰要到啊，哪会啊话要紧落雨？我看吼，无论哦，注定无咧福气啦。唉，规气安尼啦，我即马就来去水池桥找海亮算账。小等一下啊！你看，海亮伫咧做法人呢。这是你要落雨啊呢？要落雨，顶哦，对拢安尼学白讲啦，是谁甲你讲海玲王无人情味啦？我看吼，代志也办好啊，我先来走。我同你讲啊，我要落雨啊。小心落雨啊！哎，小心落雨啊！小心落雨啊！你莫再过条啊！我再过条啊！你个咩啊？感谢你！你个咩啊？感谢你！你个咩啊？感谢你！赵先生，打你是安怎啊？无落雨的时，你是安外要急死？即马这雨水落较大尔，你煞咧面流面干，你是咧无欢喜啊？好在正是啊，我哪有无欢喜啊？我是感觉讲吼，做对不住迄海玲，全部伫水钱中甲伊冤家吼，我感觉对伊做歹势。我安尼啦，我看等我领红楼的时阵哦，我专工换烧酒，甲伊陪做好无？免。啊，这条细条哦，甲伊省起来。海玲王这个性哦，我上该知影。
代志哦，若过去就好啊。搁再讲啊，你哦以后做代志哦，爱较冷静的，唔通安尼匆匆忙忙，代志发生了，才搁对后壁来共回失的，安尼总是嘛唔好，对无？是，遵命。真好，真好。小弟，你看，咱这场哦，了要得当修行啊呢。小弟，你敢有心事啊？教练，有啥物代志讲出来，心情才会轻松。文婉，在我修行了后，你就当来谈家，我是真欢喜。啊，毋过，我知你咧烦恼啥啦？你是咧担心讲，到时阵老爷甲夫人会搁想啥物阴谋来凌迟咱，对无？你放心啦，人咧做天咧看，伊若要继续安尼为非作歹吼，早晚吼一定受到报应。今仔你看，我了你遮水鸡，这道食的，啊，我有地去掠。奇怪呢，啊，你是咧奇怪啥？这文婉啊，到底有啥物撇步啊？也若无，迄块唔正茶啊，哪有可能讲酒店啊有法度通修成啊？啊，那安尼，文婉唔会当倒转来？啊，话都讲出嘴啊，无转来敢会用去？你是头壳歹去啊，也毋是啊？文婉啊，若是倒转来吼，对咱大边的危险是足大的呢。无你讲啊，要安怎处理啦？我看哦，甲赶出去。啥？叫伊走？哎，无喏，啊，借的钱还袂还清的啦。啊，唔是要安怎啦？哎，啊，当然是继续留咧做事啦。万不利哦，伊若搁去煽动玉莲哦，啊两个搁相拖走哦，咱大片的是要安怎啊？那这你放心啦，我有警告文婉，伊若敢安尼做吼，我就甲因老爸骨头挖起来饲狗。我相信哦，伊袂遐唱秋的啦。啊，等因老爸死遐久啊，你是挖伊遐骨头要创啥的啦？吼，你真正是有够讲。你即摆讲啥？无啦无啦，我是讲哦，这文婉足有效的嘛，所以毋才会昧心纵妇来咱兜做药材啊。啊，伊头可能目睭金金，看因老爸骨头摕去互狗摕，对无？这若讲来讲去哦，拢爱怪你啦！饲鸟厝咧假某地，这个死路仔哦，若互我知影啊，伊敢搁咧孝顺玉莲哦，我就会死甲真歹看。好呀，你找我有代志是毋？文婉敢是转来？是啊，我就叫伊去白酒店斗3工啦。这是身体。哎呀，啊这是要创啥？哎呀，老爷，哪里较晦气啊？啊，规气都叫人甲文婉，伊就是遮戆啦。是啦，官府会来调查，安尼毋是做晦气哦。有影就对吼，但是老爷你的头脑较好，想了啊较周到啦。你就照我意思去做就对啊啦。是，好，迄若互我掠着，我一定互伊断骹断手啦。咱大家将来莫发生过这款代志呢。鸟啥啦？好啊啦，当时咧吵啥？迄钱老早就摕去藏啊啦，哪有可能囥个身躯等你来吵？跟我咧戆过？对，王哥啊，你去房间找看卖，就知影上头体啊啦。是。若互我知影谁头体哦，我绝对无放伊干香。恁随个随个，我听有清楚哦。啊，恁即马是骹踏上的地，头地上的天，恁逐个是咧食上的，住上的厝，真好打哦！阿娘，难得着，啊叫做咩，互我徛。你即摆是咧笑安怎？唔捌笑话啊！乖囝，你若欢喜哦，安娘绝对替你做主，哈。阿娘，你上好。哎呦，我疼的呀！你哪安尼甲安娘咬落来，疼咧？
安尼啊，无你问我进一遍哦，我绝对袂甲你教。你乖，安尼知你乖，安尼知你乖，别人啦，安尼知你乖，乖。哦，阿爹，你看安尼讲无我接定定啦。好啊啦，卖甲乱啊啦，了然啊，家门不幸啊，生家己一个囝，是怎么看的？老爷，切掉啊！一点是上头的。这是咧温暖的面床骹切落去包的啦。老爷，我无啦，唔是我啦，昨晚对臭老倒转来尔，也无叫阮老爷放警，哪有可能是我啦？你搁敢辩解啊你啊？哈？好啊，好啊，哈？老爷，真正是我啦！哎呦，干过，哎呀，我去，怎么不是你？哈？哎爹，要他问问了，可能一天呢。哎呦，大爷，这无你的代志啊！老爷，他给我摕出来。好，来，我嚟只。好，我死啊个嘴皮唔承认，讲，你谁了偷地钱？老爷，我真正无啦，你莫侮辱我的人格啦！我可保着你人格。哎呀，我吹水啦！哎呀，我不是，哎呀，我不是，哎呀，我不是，哎呀，哎呀，我不是，哎呀，我不是，哎呀。都是假风气哦！是毋是要甲温暖啊送去官府验办？安尼对伊个小防疫啊，先拖去查房啊，关啊！好着正成啊！你个陈浩家所作所为啊，实在足可恶的。你啥怎无去受到报应啊？伊到底要为何做要到当时啊？凡事是有因有果，但伊派来是要做到当时哦，是我嘛知影。也毋过咱是费做大个力量，才帮助文官脱离困境的。你敢知影？这陈浩家搁甲文官掠去关呢？安尼咱所费的苦心哦，毋是拢白了的。敢讲，咱就爱目睭金金看伊文官就安尼无声无息死去是？天意若是安尼做决定，咱嘛是无法度。我是做毋甘愿讲哦，看文官受到这款的苦毒。赵神啊，凡事哦，拢归是天意啦。什么天意啦？我是挡袂掉，我即摆就来找玉帝理论啦。哎，等，袂用哩啦！咱做生命的人哦，袂用逆天意啦。做生命实在有够可怜的啦，想袂到讲做生命嘛，还要爱受到限制，我准啦！好啊，福地正神，赵神接旨，参见玉帝。天下长江温暖是文曲车传世，目前遭受灾难，性命急不可危，需要人保护温暖的性命伫凡间，不得有误轻处。遵旨。正是，我即马就赶紧甲文官叫出来。无咯，赵神啊！唉，这个少年人哦，个性就是安，拢总袂改啦。即马凭伊点仔功夫哦，免人法度啦，好试看嘛，嘛袂歹啊。好试看卖。文官，我是有莲啊。你要紧吗？我可能活无久啊，袂当送去天上离去，注定人一世人无。文官，你莫黑白，你袂当死，你袂当死，知无？玉莲，后世人哪会来做人无？你紧走，若无叫夫人甲老爷发现，你就惨啊！你紧走。文官，我替我来互你讲，为着咱的将来，你一定要勇敢嘛。好。我知影，你紧走。你会保重。你是啥物人？我是要来遮救你啊！草房锁起来，你要来我撞入来。哦，我是赵神啊！我掌管这所有凡间的灶骹，
我嘛了解凡间人的生活，所以讲哦，你当然唔捌我。也毋过我常常捌看到你啊，你看这玉莲两个人感情做好，你敢会做素会？这是你讲啥物？我拢听无半句。我来讲啦，免讲遐尼济，咱即马赶紧来走啊！那变一个查甫啦！我歹势，我变，哈，歹势。乖，那个我变做一只狗啊！龙潘伟，我看哪有人啊？那另外一个人伫啊，紧开啦！咱紧来走。你讲内底有人，哪会无看？我拄着明明看一个人伫遮，啊，煞连门我也无去啊！对吧？紧吹啦！歹势啦啊！等下啊！歹势啊！好佳再讲，好佳你变倒转来，啊若无吼，你永远都是一只狗啊！歹势啦，有当时吼，我想过紧张吼，法术会走精去啦。歹势吼。有人来啊！我看先带你转来庙里再讲啦，哈！来，走，来。我看到有人伫遮，咱向我无去啊。对吧？一定走袂，你来找我嘛。行，是。够重嘞！来，这，哇，好地进行啊，莫搁困啊，紧来斗三工啦！喂，赵信啊，你哦实在有影吵死人，见若要困者，你就安尼来乱啦！哎呦，代志这么大条，你搁困在路面哦？你甲看，你看文管，叫人拍到这么严重啦！实在是有够夭寿哦！讲啊，这陈浩家哦，迄出手啊，实在有够残忍呢。言话莫讲啦，咱即马赶紧想办法甲文管藏起来，啊若无连比陈浩家啊找位遮来就麻烦啊啦。这你免烦恼啦，当咱做生命的人哦，清菜啊，用一个法术哦，啊，一家扛起来安就好啊。时到哦，陈浩家来就找无人啊，还是讲这小块的法术，敢讲你也袂晓晓？好地先生啊，拜托你，你赶紧想法啦。我唔知是安怎，常常咧紧张的时阵哦，我的法术就会走紧去啊。这也无怪啦，袂去怪你啦。若讲高明的法术哦，唔是讲安尼3、2工哦，就当到较落血事情咧。你若无搁继续练下去，连工若拄着场面哦，闹鬼人也是你。好啊，我知影，你莫搁细细了，即马赶紧甲文管藏起来。哇！咬！还是你伫咧咬我咯啦？有人呐！哦，收到，有人呐！快起来，你有看有人无？无看啊！无看，一定有个逃走出去。大片的呀！阿爹，你咧叫我呀？哎，你使用遐戆囝呢？啊，当你一只阿娘是咧叫你，是咧叫无神阿姨。乖，甲阿娘来找着人哈。找个人啊！来去找个人。乖哈。找个人。行，无代志啊！敢可能你会遮？你去菜单遐创啊啦？唔入去找啊？是。今天是。我甲你讲啊，绝对唔当留设定的所在哦。好，我就唔信，因两个飞天遁地哦。就是安尼嘛。唔是仙哥。我呢感觉土地公敢若咧搞你啊！有影对啊！老爷，可能是咱将来唔捌传承的，还是水果来甲拜拜，这上气的款哦。你黑白讲啊，一身插头红啊，有啥通拜啊？等下哦，摕水小小趁着。老爷，千万都唔通哦！
我是讲是非常的灵声呢。那黑白讲话啊，等下就。你是讲什么笑话啊？内底拢无人，啊？无人？无啦，无得选，来别位找啊！对，过来去。好条真是，拄食迄个陈浩家哦，敢若看你食无呢，咱要甲教死者。咱要甲教死者。无要紧，豆豆仔来。即马你赶紧口面挽一寡药草，来甲温暖伫个伤口，这较要紧。对对。哎，夫人啊，你哪会走来啦？哎呦，你是在斗闹热的哦。哎呦，后家啊，玉莲嘛叫走去啊啦。啥物啊？玉莲啊走去啊？阿爹，有人呢？娘讲有人是我的某，紧甲找转啊！好啦好啦，我才替你找转来啦，吵死人啊！这拢是活人，也无死人啊！我知，阿爹，你两个若水去，就变死人啊！爹。哦，大弟啊，你这个唔正经，我真叫你气死！创啥的啦？来呀，你看。老爷，娘，你看有人伫遐，有人啊！死走鬼啊！关家啊，叫他抓倒来。是，当然。后家啊，你是创啥的啦？哎呦，你是咧捌啥？反正哦，这玉莲哦，看救文婉走的人有约好见面的地点，所以我咧想，咱应该先避起来，暗中对玉莲后边，无定到时用文婉的出现，咱才做伙甲杀起来。老爷，你讲了真对，也是你想了较周到。关家啊，你先社会用路，对遐个走去。是，呀。是。我来提车。文婉，这是你，想要讲这事啊？我靠救人来甲你见面。这就是托你讲白啊，保庇，才好这个机会。一定是托你讲白啊，当初咱两个人才会保庇咱的。对，我这摆规身躯拢是伤，我早晚叫等下来发现，你赶紧去悼念，无条还有活命机会，你别管我，你去走。文婉，我不是种自私自利的人。真是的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好啊，文婉，别搁讲啊。今仔咱做伙来走，这个世界上无你就无我。行，咱来走，我行。真正互我了掉吼，因这两个人免想要逃走。后家，俺就给你眼抓起来。你是咧惊啥啦？关家伫头前咧走咧，你走袂去的啦。我们个人伫遐，阿爹，我要去找伊做。好啦，你是咧算啥啦？迄文婉要抢你的某呢？你要甲因做伙，
刚刚歹去哦。不要紧啊，一个人是我的某，无种做文玩的某，俺是做趣味的。哦，你个安尼小话乱乱讲哦，我咧拍死哦。你过啦！哎呦，别让我怕。咱哪会无看到文化啊？花田进行啊！花田进行，你紧出来啦！喂，那花田进行嘛无看啦。哎，花田进行，走是啦，又早慢顿啊吼。慢等，伫遮。哦，哎，花田进行啊，这文馆人呢？俺无伫，哎，俺哪人无看呀？我想讲，我即买一个物件，转来要食，我要走的时，人对我搁倒伫遐，哪总无看？到底是走去倒位啊？敢袂叫陈浩家发现，搁甲掠走去？啊，若真是叫掠走去哦，咱就惨啊咧！花田进行，拜托，听我咧，听。我即马赶紧来担架一撮，好，好，紧去紧转来哈。我知。等我，佮摕到这是要创啥？人是走去倒位安尼？你较紧来一下吼。不要紧哦。老连，阮伫养绿湖等你真久啊，你走无路啊啦？对啊，伊手势扬较悬呢。我已经互老爷拍到真严重啊！你做一个好心好代的，互阮离开好无？太错了啦！放你走，我都稳死个啊你！但你嘛知影，老爷会做人，我哪敢违背伊的命令？关键，我求你，带念的拢是歹命人。你若放阮走，我陈文婉哦，一定会感谢你一世人的，好无？哼，无参详的余地，你若是乖乖甲我转来，也免互我起骹动手。你走，你走，我来跟你拼。袂用的啦，我哪会放一个人去吃？咱回头来走，紧在倒啊！哎呦，大妹啊，你无用个过啦，因会拍你呢。哎呀，我别说，那因为咱是好人，就被拍过来。好啦，莫这么下死下井啊！文婉，你安怎啊？你甲看卖啦，这两个唔知人见小高男女，你这个头白金两都无在面啊，敢会看呀？老爷，夫人，是我唔对，请你要责怪玉莲，拢总是我唔好。你若要拍，你就拍我，我叫你把玉莲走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讲什么笑话啊？文婉，文婉。老爷，你卡拍是袂要紧，也毋过，请你莫去伤害着玉莲，因为伊是一个足可怜的查某囡仔。啥？可怜？是安怎样啊可怜啊哈？从细我就叫他甲饲到大啊，想袂到会要甲你相带走，亲像这款无情无义的人哦，无值得人同情啦。唔是啦，唔是安尼啦，夫人，你看我玉莲啦。好啦，免啰嗦啊啦！我今仔哦一定要甲你好好啊教示一下，看到底你骨头硬硬。老爷，我叫你手下留情，我已经互你拍到受伤足严重啊！你若搁甲伊拍，一定会无命的啦！本来啊，恁这款路财命都无什么价值啊，啊有命甲无命，它有什么差别？老爷，我求你放一条生路互阮行好无？什么叫做生路啊？是恁家己咧找死路啊！你要怪什么人啊？哼！玉莲，别搞这伊啊！看命来实在，我无咧惊伊。文婉，文婉，文婉，文婉。讨厌，惊死人啊！哥，免惊，阿娘在遮，免惊。王家啊，文婉这个高路仔，给我讲死！是，这样的啦，打死，打死，这样的。
个拍不完啦，那无真是会死啦！行啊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啦！不是，拜托你，拜托你救文文好不好？拜托我，你还讲迄个民主人拜托我，这所有代志拢你压出来的，你查某是臭，你送文文，你当死了，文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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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是真死，文文。老爷，敢若拍死来款呢？啊，怎要哪处理？当然要我啊！是。去。干嘛变了？你是脑壳神经没有？我爸爸拍死，我才带你追来。那是伊自找死落的咧。你良心伫做，心要叫倒开去。你良心伫做，心要叫倒开去。喂，阿妈你在讲啥笑的？我你给我慢报仇啊！给我慢报仇啊！你是不是在冲啥你？靠啊你！家己在去处理修理啊！没回去啦！我一定无伫这世间啦！我一个我你嘛无什么意义，我做鬼嘛要帮你耍啦！不要紧啦，安尼甲你讲哦，这湖水哦是透咱兜的井水，啊玉莲哦即摆是去收水，下面就等于咱兜啊，咱等下咱厝会等哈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好紧，那个臭着人了，快紧的啦！我得进行啊！赵信，到底是找有啊找无啦？拢找无人啦，等下已经做遐大间哦，我无看到一个人影。安尼就惨。文婉是文局醒来转世，也是玉帝安尼特别下旨，叫暗中就爱来保护。但即马行踪不明，万不利若是有误拄哦，可能对玉帝是要哪交代？好着正是，咱搁来四界找看觅。也毋过足奇怪，拄只天顶哦，明明是拢天坤啊，毋知是安怎食，就变做乌天暗地啊。一款变化，就是凡间的人受上界大委屈甲冤情。伊就是无法度通来控诉，地书才会亡魂变成，你是变暗时。若是照你安尼讲，这红魂变成拢是伫天上被打。啊，敢是有人甲文婉发生什么意外？哎，这件代志你来拄啊好，拜托，斗相共者，你敢知这个文婉甲玉莲，伊即摆人伫倒啊？因两个吼已经死伫养女湖啊啦。是啊。哪安尼？哪变甲安尼？好伫正是啦，第一玉莲甲文婉吼的婚聘，要要互乌白无常交走以前啊，咱先将因的婚聘吼引得咱庙内，才做拍算。多谢西天大神指点。唉，伫个恁求的时候，唔免搁遐尔啊搞咧数，紧来去。哦。恁两个已经用受尽咯，就是带到阴司地府，重新受任，作为阿爸出世的意思。不行，应该要等下阴司地府。那也无看样。玉莲甲文婉的分兵哦，叫乌白无常因带走去。啊，不过嘛无看到乌白无常。我毋是讲过，都带走伊啊，免讲你嘛无看啊。
哪有遐尼紧啊？好地进行啊！我底下这个人甲文婉的分配哦，啊，我伫屋底呢。有只我就斟酌，屋底哦根本都无因的冤，可见因两人哦早就已经去互掠走去。啊，若是安尼是要安怎？玉田若怪罪吼，咱毋就凄惨嘛？我是较无要紧啦，为你讲我做事也无偌久啊，死死的，阁会当重新出世，免你看到迄凡间人受苦啦。啊，你都无共款安尼。啊！你已经拖去斩仙台几落遍啦！啊，这边若搁去互拖去斩仙台哦，你就稳死的啦，连出世的机会拢无安尼。我是做烦恼你的。哈，多谢你的关心哦。免客气啦，啊，做成本就爱互相嘛。打你嘛好啊，莫搁当遐伫咧练小话啊啦。既然玉莲甲文婉哦，叫乌白母上因掠走去啊，咱只好啊，来念路灯讨人。念路灯？嗯。我在进行啊，你是讲？不是地府，我唔对啊！哪里人啊？哪安尼皮皮抓？你是伫咧惊啥？无啦，哪有啦？大屁！哎呦，大屁的啊！你无闲去跳来古井的啦，玉莲无咧跳啦，乖吼。安尼啊，恁讲好，用女河乌水河趁咱厝的古井，玉莲哦会收水转来，我要来看嘛的啦。无啦，哎呦，大屁啊，迄跳落是会死呢，唔通落去啦，吼，乖啦。安尼啊，我袂啦，我会收水，袂淹死啦。我吼尤其用女河吼，来找玉莲甲文婉因转来啦。真正想要去死哦！阿爹，我要来等玉莲转来啦。大弟，我甲你讲，玉莲无伫遐，伊伫后头，你做事。玉莲伫后头，你做事哦。较早讲白痴，玉莲，玉莲。我伫进前啊，我看到遐牛头马面哦，我脚尾拢冷开。这阴尸地府哦，有够恐怖，我家某朋拢强要夹个。赵信啊，是讲这你敢有捌来？啊，你是咧讲耍笑？我毋是死人，我来这是要创啥？就是安尼哦，怪你会惊。也我哦是定来这佚佗，也所以我就惊。啥个？你定来这佚佗？是啊。唔若讲来遮佚佗呢，我听听嘛有10点念落新君请啉烧酒。是有影无啊？这款酒你嘛啉会落哦？你莫骗我啦！但我骗你是要创啥？好得正神啊！既然讲你看这10点念落新君有交情，啊，规日后就请你，把玉莲甲文婉的分配放出来，安尼有就解决。这代志我是考虑过啦，也毋过哦。此事真复杂，即卖问题是玉莲甲文婉，互武上因拢逃走。我看连念落尊君啊，都无法度通去做主。哼！这10点念落新婚哦，伊若唔肯将文婉甲玉莲的分配放出来，我就将这阴尸地府大声白地啦！我得真心啊！你是咧笑啥？你捌听人讲一句话无？你啊，在食无三百样菜，都要上谢天啦！啊，凭你即马一点点的法术哦，莫讲啥，都毋是武上兄弟的对手啦，拍袂赢人啦！赢！那是因诶。土地公，你去采阮盐路新馆啉烧酒啊？乌白兄弟，今仔日哦，毋是来要啉烧酒啦，是来拜托恁一件代志啦。或者正是，你若真爱讲生笑，阮只不过是盐路店小小人物，哪可能计甲你拜托的？
是想要拜托乌白兄弟哦，你的手势举较悬的，甲文婉还佫玉莲分别重返凡间。你讲啥物？凡间的人性命有所定数，因为一定的规定，或者正神、造神，你不可逆天行事，违背天律啊！恁这款人哪会遮尔啊无情无义啊？我甲恁讲哦，恁若无放因走，我就对你无客气啊！你又讲乱话，用你太奇怪。哼，我是有啥物罪啊？或者正神，恁这款行为已经违背天条，敢讲你唔该受处罚了。哎呀你，打事到如今啊，嘛唔知是你阴司地府违背天条，还是我甲造神来违背天条？或者正神，你讲啥物？我听无啊。阮兄弟完全是遵照制度令，带走四师傅，表面付出人命分配，绝对唔当违背。阮嘛是接受玉帝的谕旨，讲文婉是文曲星转世啊。搁再讲，伊嘛搁爱伫官间接受磨练，哪有可能讲伊的用手遐尔紧落真难呢？或者正是，那一切拢照伊所讲，那其中一定有啥物误会，啊无安尼，咱去找阎罗神棍，看有啥物定断。那安尼是上好，是讲哦，爱紧，也无这灵魂哦，离开肉身48时辰，就无法度通去恢复。咱想用玉莲甲文化的方式发展这路。我即马就去禀阎罗帝君。请。有请阎罗帝君。到底什么代志？禀阎罗神君，有事禀奏。好兄弟，真久无看呀！啊，为了真久无看，我得正是，恁两个今日咧来，一定是为着文曲星的代志，这人阎罗殿对无？阎罗神君就是阎罗神君，神机妙算，我知真钦佩，实在真钦佩。无唔对啦，本殿前两天啊，确实有接到第一公主太上老君的谕旨，严明需要调回玉莲甲文婉的分配。阎罗神君，这其中吼一定有误会啦。搁再讲，这文婉甲玉莲，伊伫凡间的作为一定真可怜啦，嘛做使人同情的。咱应当爱甲斗相人才对。赵氏，你讲的是无唔对啦，但是凡间人所发生的悲欢离合、恩怨情事，咱做事的人，若是以同情人民之心来办这件代志，安尼会有所偏差，安尼较唔好哦。咱得以天条行事啊！阎罗神君，你莫用天条来压我啦！赵神，既然你当时看在法定正式的民主，本神君绝对袂当互你离开阴司地府。真拄好，我嘛是有这个意思。假使讲今仔日你若无将玉莲甲文婉放出，我嘛无要离开阴司地府啦。赵神，你这边出啊！阎罗神君，阎罗神君，歹势歹势啦！这少年人哦，一时心急哦，才出口伤人，请多多包涵，多多包涵哦。哎，是不是？我也无做唔对，点啦，点啦！我辈无伤，在，将关出去。是，慢驾！你上拢是冷静一下，这代志哦，确实是误会啦，请阎罗神君哦，观看玉旨。诸位，歹势，也着几落工前的暗暝，人极先讲，我咪无聊，找我啉烧酒，一啉说几落工，也毋知将这个要天扫热地的公文，转让阎罗神君，必须甲互乌白无常，去念着人呢，错将伊文曲星、文婉，甲对伊凡间的情人玉莲，啊，一切拢是我的不对，文婉不玉莲。必须在凡间无下人所成，所以请阎罗神君甲我斗相共出来，这是伊适合对文婉甲玉莲的分配，倒等于凡间。若无玉帝知影这件代志是我的错误，会甲我推上斩神台。拜托。既然是太上老君误送日子来阎罗殿，好，那恁本神君就照太上老君的意思重新行事啊。感谢阎罗神君的帮助，这个恩情我谨记在心啦。我辈无常，
明仔载透早，适可欲人甲温婉的分别，中凡人间不得有误。遵命。这个文远，人虽然是已经死啊，也毋过哦，伊的钱哦，到暂时还袂还清。你即马哦，就带人去因老爸墓，甲迄骨头甲挖出来，摕去饲狗。这毋那迄骨头要甲饲狗，而且哦，迄墓啊放火甲烧烧的，互因老爸啊永远无法度通超生。那紧去。是，老爷，夫人。给你害死啊！是关家啦，是啦，是我害死啦！是老爷，法律讲叫我甲你办事，等我养你哦。阮是家己人，跟我无关系，跟我无关系。关家啊！你就是啊，我对你真好嘞，你这样子讲说啥话啊？老爷，你倒下来呀！你人过性命啦！是你家己要跳落去的，毋是我逼你的啦。你搁再讲，你嘛是我甲你捡倒来饲大汉的，我嘛温泉口也无。老爷夫人，请你放阮一条生路。哎呦，莫讲一条，10条我嘛帮你，我拢帮你。多谢老爷成全。袂啦。啊，毋过哦，还佫有一张2年的长工契约书。契约书啊，有契约书。只要你了阮不是，吼，我免什么契约书啦，吼，这拢害你。啊，我提金了你，互你转世超生，安尼好无？吼。感谢老爷你的宽容大量。别，紧去摕。我跟着我你行。多谢老爷。别啦。别客气啦，别客气。来，我摕来。有啦，我条啦。契约书。啊，老同学。老爷加夫人的温情，日后阮有成就，一定会再报答你。走。大屁，你哪跪遮？紧起来！乖，伊是鬼，毋是人，你唔通管。进来。不管因是人还是鬼吼，拢是我的好朋友啦。我顶起来走。我你走吧，开讲。多谢老爷，多谢夫人，感谢。阮阿娘甲阿爹吼，我当时啊歹代志做伤济，看到鬼讲地惊。大平的，阮是人，毋是鬼啦。好，是人哦。可能我足思念你的呢。大片，我嘛足思念你的。迄天哦，我看恁跳到永华时吼，我嘛要跳的呢。不过吼，阿娘甲我扭的，讲什么雨水烫咱厝的古井啊。我就紧走转来，看无恁古井爬起来，我伫边啊等几落工呢，恁拢无转来。我就要跳入去古井吼，游去用永乐找你转来啊！阿娘甲我讲哦，你已经死啊！我足生气的呢。大片，感谢你的关心。玉莲，你是我的某，文婉是我的好朋友，恁两个来搁倒转来，我就足欢喜的。大片，我要离开遮。大片的，我要来走啊！你的认真练习写字，知无？恁拢要走，也无人要陪我练写字，无人要甲我教。大片，我哪有闲吼？我连倒转来看你啊。老你会忝袂？咱来内底休困一下。文婉，你看，这乌云啊，那愈来愈高呢。甲看这办势，可能会落雨。咱先伫土地公庙吼，求一暝好无？看这办势，咱安尼甲土地伯砸倒一案。
土地公伯啊，感谢你保庇阮，保庇阮脱离苦海，会当出去打拼。土地公伯啊，请你保庇地主温暖，会当早一日告中光明。到时阵，我一定会来庙内答谢你的心愿，请你保庇我。我得坚信啊，这玉林看本馆哦，自头到尾哦，拢一直咧感谢你咧保庇，真无公平。连安尼你也伫咧食醋，莫安尼啦。但你甲我是好朋友啦，啊玉林甲文苑讹了我，等于嘛是咧讹了你，莫计较。搁再讲啊，一间土地公庙啊，内面只甲我这福德正神，伊唔感谢我，无是要感谢什么啦？若是安尼讲起来，我都无去动怪伊啦。本来就是安尼啊，嘿嘿，要无安尼啦，你哦，听后遐新郎的事啊，将遐新郎摕来交代我，要我再来甲你做一个神像，也放踮这庙的遮，互遐新男新女遐大家看，以后啊，因来甲你办，就会感谢你啊，好无？免啦，我迄点仔俸禄，车食都无够，哪通留咧拍碗？讲真伫咧讲啊，因两人啊忝啊，应该有好啊休困，咱啊来去找咱好嫁的翁仔某来甲伊创治一个。